个玩法。谁能像我们吴大帅这样一开一关赏5块大洋？哪位有胆量？5块战士了。哎，5块大洋说了算不算？当然算数。好，我来。那个啥呀？老三做甚呢？老三，干什么？老三。没这个本事，还敢揽这个活？打！住手！回去，我来，放了他，我去关门。你哪人？河水火山村的，我叫杨满山。看不出你还是杨家的后代。你放了他，我去把你马门关了。如果你关不上，我替他说话。好，鼓掌。回去。你叫什么名字呀？我从小没爹没娘，他们都叫我名人堂。没人堂。哥，啥？哎呀！这狗都不是人，简直是一头蛮牛。看不出你小子可真有两下子啊！跟着我吧，适量当兵，为国为民吧。你问问那个叫杨满山的，看他愿不愿意当我们家大帅的保镖。如果他愿意的话，我们家太太保证，他这一生的荣华富贵他都享不尽。不行，我爹好几年没回家了，我得去口外找我爹去。小子还是个孝子，可敬可佩。来呀，赏10块大洋。好。怎么？你先前趟手？说好了5块大洋，我不会多要的。哥，好样的，哥！